先来看一场相当有趣的特色课程——圆山圆融国中跟内城国小合并成为内城国中小学，并且改变一般的教学模式，成为9年一贯的实验学校。而特色课程是相当多，其中以大自然来当成教室，把学生带到圆山大湖钻头溯溪冒险，而且还是必修课程，是相当有挑战性。下5分钟，下屁屁停下，停下。 放轻松，头不要抬，放轻松。你搁浅了啦！他在做我们水，你靠过我们脖子的时候，你放轻松之后，你自然就浮起来了，你就被沉下去了。就是要是有跌倒或是自救，对，在做自救。 在溯溪前，教练先帮学生暖身学自救，然后准备由下而上克服地形、征服急流险滩。这是以前课程所学不到的东西。学生虽然心情紧张，但却已经爱上这样的大自然教室。出发前有什么心情？很紧张，为什么？就没有事，对啊，很想玩。以前那种学校有办法出来这样玩吗？很少，就是这个学校很棒，可以让我们有机会出来溯溪。以前都没有。对。人家出发前的心情怎么样？很兴奋，兴奋。会不会怕？还好，还好。 以前上课时间溜出去玩会被老师抓回教室，不过在实验学校，校外实作教学却是学校发展的特色课程。不要怕耳朵进水了，耳朵搁浅了。学校是宜兰县第一所9年一贯实验学校。那我们主要的这个特色的课程，在于这个户外亲近土地的这个户外课程，那包括了登百岳。 骑单车环岛环线，还有溯溪泛舟。那我们今天进行的是溯溪的课程啊，希望借由亲近土地，这个还有环境的这个生态的探索，增加孩子对于土地的感情。我们是一个有国小部、国中部的学校，希望孩子能够走出户外，学习的场域不限于学校。 希望户外也都是我们的大教室。溯溪活动需要同学之间互相合作，发挥团队精神，去完成种种考验。借由课程探索自然生态，对生命也将有不同体验。宜兰新闻记者黄竹汉从报道。